Hello， 大家好，我是台南南区义享汽车谢老师，今天要跟大家讲一下我们底盘零件比较容易产生异音的哪些零件从这边开始，我们看到这一支是我们的避震器避震器它吸收我们路面的震动那避震器本身它如果有声音的话，它大概就是啵啵啵的声音会有啵啵啵的声音当然还有其他不太一样的类型的声音那这边的话再接下来看在下面看到下面这里这里就是我们的三角台部分三角台部分还有一个三角台部分这边还有胶套这边它有胶套也容易受损那然后这边这是它三角台的球接头部分，三角台球接头部分这个也会有声音会有咚咚咚的声音或者是歪的声音都有那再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地方这避震器这边有一只指的这一只外面俗称叫做李子串就是在讲这一只它这一只这是平衡感支架啦它接到这个平稳杆它的前平稳杆，那这个部分平稳杆里面它还有一个座的相垫它做的相垫它也容易坏，跟这个李子串跟这只李子串它也是容易坏的部分那这个坏的话也有咚咚咚的声音跟这边我们这边这边看到这里是侧拉杆的合上头合上头部分它也容易坏再过来看侧拉杆和上头，再接过去就是我们的方向机舵杆方向机舵杆它也会磨损，也会有声音然后再接下去再看进去就是我们的算是方向机的总成件本身它也会有异音产生那再来的话就是这一只这只是传动轴这次是传动轴传动轴本身它坏掉的时候大概就是当然它套子防尘套会先破，那它一般产生的现象就是说你在转弯的时候，在转弯起步的时候会有一个啪啪啪的声音如果会有这种声音的话，这个状态之下产生的声音的话，那8、9不离10就是这一只传动轴坏掉了那传动轴里面这里这个里面部分就是我们的车轮轴承这里就是车轮轴承车轮轴承部分，它一般车轮轴承会坏的话，就是在旋转的时候，在可能跑了40、50、50、60到70、80都有可能它会有声音那一般就是的声音的话，大概就是车轮轴承或者是我们的轮胎它也会产生这种异音。有以上底盘异音困扰的车主，可预约义享汽车来做底盘异音检测维修。